行政院院长、卓院长是国会助理出身，我本人的立法院长也是担任民代表助理，两个院长都是助理出身，所以各位心中的双全吐纳，我们都许可的这一点。第三呢，那个。 助理压力也很大。第三，听我说完，还有意见可以随时表达，要表达的事情大家都正常澄清请问。我想，在未来即将开的公听会上，对公有什么意见都可以由他说出，心里话讲出来。我这边一定会特别重视提案我的提案，也重视国会助理大家的权益，请大家放心，好吧？好，谢谢大家。好，因为我还要开会，来记一下。谢谢啊。谢院长哈，不用担心，我会充分来等一下哈，等一下，没关系，这个没关系的哈，这个已经正式出来的。来，我们请理事长可不可以先来掌声？